以哈摩目前的发展，我们是朝向客制化的机种在发展。包括我们陈董在好几年前就有一个前瞻性，他把我们的电控委托保研设计做了一个走在时代前端的一个操控，涵盖了所有现在自动化所需求的一些点数跟功能值。所以我们今天可以依陈董的规划去做一些符合客户需求的客制化机种。全电机的射出方面啊，这一次有展出一些自动化的整合，包括我们的一个民生用品的差距，那从射出到机械手的一个夹取，到堆叠到包装，整个一个自动化的一个射出来做展出。那另外还有全电100吨的一个机台，这次也是配合哈摩公司的一个机械手，然后包括我们的一个自动化的整合，那做这个插件式的射出，以脚踏车零配件的一个调整螺丝扳手这边来做展出。那由这2套展出我们全电机的一个机型的特性，展现出我们全电机的一个快速、精度跟稳定。那再结合自动化的一个整合，让整个系统能够为客户提供一个更完善的一个服务。这是在我们主要的一个这次展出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特点。我想从它的产品的开发，还有设计的技术能力，我想在业界里面我们是非常肯定。尤其他们对基础的自动化，然后延伸到现在更进一步的一个工业4.0的发展，他们累积的技术跟实力非常的优渥。那包括他们在过去机械手客户生产上，不管它的一个速度效率，都能够达到客户的一个满足需求。那当然，一个生产台的一个设备最重要还是售后服务。所以我想，过去在哈摩，不管它在产品的一个设计，它的技术能量，都可以给我们带来很大的一个信心。以射出机台来讲，那省电环保是机台的一个必然的一个趋势。然后，那在客户端使用来讲，那自动化是一个必然的趋势。哈摩的机械手臂，同样它也跟我们机台一样，它有稳定性很高的特性，也一直在做研发，然后让它的机械手臂一直轻量化。那轻量化以后，动作的灵敏度就越高，所以哈摩的运动的速度是越来越快。它的机械手臂运动速度越来越快，对客户来讲的话，整个生产的 cycle time 就会缩短的。除了我们机台的性能一直在提升以外，那配合的自动化的这一部分的性能也要跟着提升。那哈摩的机就是真的，它一直在轻量化，然后在高速化这一部分做得很好。就是他们，因为它也是又是使用伺服马达去控制，所以它的控制精确度很高。它除了走轻量化之外，它也代表着精准度的一个提升。在结构设计来讲的话，除了轻量化，它的结构变成它的轴距加长，就是说它本身翅膀的一个结构，还有它所谓的刚性，不管是在研发设计上，那当然是力求精进，那再加上董事长的一个协助帮忙，那我相信很多客户端对于我们的产品有100%的一个信心。他们的机动性高，就是这次展览的话，我们因为筹备时间比较短，那他们可以很迅速的知道我们的需求，然后可以做出一个比较完美的配套措施。其实一直以来，他们的专业跟受服都在业界都是算蛮有名气，而且他们在台湾也算是数一数二的机械手。比较推崇他们是用我们家做快速，那只有他们家的机械手可以跟得上速度。比如说像刀叉汤匙是消耗性产品，所以他们的量需要非常大。比如说大概4秒钟就一血了，可是有些机械手可能来回的速度没那么快，就变成机器要去等机械手。那他们的话可以就是做配合得很好。
其实哈摩已经有30几年的历史，客户有需求，信任我，他直接找哈摩这个品牌。幸好我没有辜负客户的使命。其实哈摩本身的东西就是走在业界算是数1数2的。我也很感谢哈摩这几年对我的支持啦。那我们一个代理商来讲，没有这强有力的哈团队支持，我们没有今天。